Hello，大家好，相机不重样，就看 Jason 样。今天和大家聊一聊这一台海鸥出口版的4A 吧，我也不知道是不是4A，但是这个版本确实挺少见的，我在网上也没有看到相类似的版本啊，所以大家如果知道这个是什么版本，也可以跟我解释一下吧。然后和这个版本同时到的呢是一个这样的皮套，然后我也不知道怎么用，因为禄来的那个皮套，它这里是可以把它给拆下来的，但是我买的这一个它就拆不下来，它就固定住了，所以你拍照的时候它要这样拍吗？反正我觉得挺奇怪的，所以我也没有用这个皮套如果大家知道的话，也可以告诉我一下嘛。然后简单就聊一聊为什么买吧。买的原因很简单，就是那时候不是还在做第二挑战嘛，然后压力比较大，然后看到了这个相机，正好主要看到它这里有一个中国上海，就是我的故乡，然后就买了确实也没有想拿它去拍照，只是觉得这个相机是来自这个上海的，然后我就想买下来就当一个怎么说展示或者是一个把玩件吧。然后最近正好有空了嘛，然后我就把它拿着去拍了一卷 T-Max 400的黑白卷，然后来感受一下吧。整体感受的话，我觉得这个相机颜值是非常高的，因为它有很多地方都是借鉴禄来的嘛，但是和禄来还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就比如说它这个背带扣这里是不太一样的。禄来是有一个剪刀的，但这个呢好像可能不太一样。所以我暂时都是手持，也没有拿一个背带。然后它比禄来好看的一点是这个，因为它没有侧光嘛，所以它在这里有一个非常好看的一个景深标尺，我觉得还蛮好用的。就是如果特别是我这个相机买来的时候，它的无穷远有一点不准，所以呢，我后来大部分拍照的时候，我都是直接看这里去判断的。就比如说无穷远就比较简单，然后它好像有一点点的前移，所以拍的时候我会稍微再往后移一下，然后看这个景深标尺。我觉得这个也是很方便。这个我觉得在禄来上呢，它是一个另外的一种显示方式，就是它会有一个黑色的圈，然后显示。但是我觉得各有利弊吧。禄来可能会看得更清楚一点，但是我觉得中国的这个也是非常好的。然后其他方面我觉得都还差不多吧，但是它的手感呢，确实和禄来稍微差一点吧，稍微差一点，但也没有差很多就是感觉它的用料稍微软了那么一点点但是我不得不说它这个皮还是很不错，就是它这个皮我觉得是比2.8和3.5F 后期的那些皮要好，但是略逊于3.5F 一代的那个皮一代的是真皮嘛，但这个皮手感还是不错的。然后它这里还有一个对焦的一个屏幕嘛，但是很多人都说要换，但是我个人觉得也还 OK 吧，也没有这么暗吧，至少我觉得比雅西卡的那个差不多，我觉得比雅西卡的稍微亮一点点。然后和禄来的原厂比呢，我觉得不差禄来原厂，但是你和后期自己换这些屏呢，它会稍微暗那么一点点。而且对焦，因为它这个是裂像屏嘛，我不知道看不看清楚，但是裂像屏其实对焦还是挺准的，就你很容易发现你的无穷远是不准的。然后我就稍微大致了解了一下它这个差多少，然后在我的拍照中用了一下。但其实我觉得这个相机怎么说呢，就是对焦还 OK 吧，就算你有一点不准，但是好像拍出来的那个感觉还蛮实的。也有可能因为就要说一下这个镜头，因为这个镜头他们有很多不同的版本吧。然后我这个版本应该是那个最普通的那个3组3片的那个结构。然后这个版本的画质呢，我觉得稍微有那么一点不尽如人意吧，就是因为我主要是用来拍风光、拍建筑嘛，所以用这个镜头呢，我感觉稍微差了一点，就是主要是在边角，中心还是 OK 的，但是边角呢，特别是四周大概20-30%那个面积那个地方吧，我觉得确实是和中心的差别还是比较大的。但是优点呢，就是如果你拿这个去拍一些小品拍一些半身人像的话那这个就是非常完美的，因为正好它旁边会虚，然后会有一些暗，然后
它特别是它的光斑很好看，它的光斑我觉得是不逊于禄来 3.5F 的光斑，而且它还带有点悬焦所以它的这个光斑是我非常喜欢的吧。但是很多人也可以把它去换一个天赛的镜头，但我个人就没必要了，因为已经有天赛的相机了，就不用再去换了。但是我觉得换个镜头的话，如果你去拍风光的话，会好很多。然后它这个相机的快门是和别人有一点不太一样，因为我这个相机买来是也蛮早的吧，可能也是我爷爷那一辈的人在用那个相机，所以它的这个慢门确实是不太靠谱的，就是会有一些跳，就比如说1/15秒的时候，它可能像有点类似1秒2秒的感觉，所以我用这个相机暂时就只用60、125和300这3个档然后光圈我也试了3.5F11、F16，然后我个人感觉，如果你只用这3个档的话，其实在黄昏天配400的卷也完全 OK， 完全够用然后而且景深也蛮浅，特别是这个相机的镜头，它虽然是个75的吧，但是我觉得它的景深是没有禄来的那么深的，也就是说，它在无穷远 F11、F16的时候呢，其实我感觉它可能是个镜头问题，但是我感觉它的景深的深度就是或者广度是没有禄来那么深就是还是你会看到死焦的地方比较清晰，然后最远或最近的地方还是有一点点模糊的感觉。反正我觉得，反正这个相机的镜头，我觉得应该是比较适合拍人像吧，就是风光确实也不是那么适合。然后它这个相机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它有一个小的这个自拍嘛，自拍我觉得还蛮好用的虽然我也还没用过，但是我觉得有总比没有好然后我要聊一聊这个相机的这个快门按钮，这快门按钮还是稍微差点意思，因为禄来的那个它是有一个防呆机制嘛，就是如果你上完片之后，你可以防止它误触，然后但是这个相机就没有，然后我就不小心误触了一下，然后它这个快门还是蛮容易激发的，就是不小心误触了一下，然后就怎么说呢，就浪费了一张嘛。但是这个相机和禄来一样，它是有一个重报功能，就是如果你发现你误触了，但是你就可以把它做一个重报嘛，然后你就按住这个，然后往上再转，然后就等于它又再上一次片，但是它不会过片所以我就拍了一张重报的反正我觉得这个设计呢是和禄来挺像的，因为禄来也是一个机构，你要把它这里往那边拨一下，然后也是回倒一下，然后你也可以做双灯曝光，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也还蛮好的就唯一缺点就是你可能要小心，如果你放在包里的时候不要误触，或者是你拍完就不过片，也是一种方法吧但是我觉得它有这个防呆机制已经是非常非常先进了，至少可以防止你拍很多张。然后其他的话，它这里还有个热靴，我还没试过，但我觉得大同小异吧。然后我们拆开来看一看吧。里面的话，我觉得它的这个设计是和禄来还差不多，就是它也是用那种布或者是比较那个厚的那种麻绳去做一个防漏光材料，所以这种相机的防漏光都做得挺好的。然后它是不带一个锁定机构的，也就是说它是你要把那个箭头对准这根实线的地方，然后去做一个自动停片怎么说呢，有利有弊吧。我觉得好处就是呢它比较稳定不像禄来，如果你的片子比较薄呢，你就可能停不住但是缺点呢就是你上片的时候呢就可能要稍微麻烦一点点嘛然后但是这个相机和我之前那个雅西卡 124G 可能有个相同的问题吧，就是它的这个金属的这里呢还是会有一些反光的，就是可能它的镜腔内部的反光会造成你的照片有一条线比较亮，但是也不是很完全，就是可能就一开始1、2张还是有些亮，可能或者是1、2张的时候有些痕迹，但是后面多拍了之后呢，好像痕迹又消失了反正我觉得这种老相机
你买来是没有保养过的话会有一些小问题吧。但这种小问题可大可小我觉得最好如果你要实际使用的话，还是去把镜头给换了，然后做个保养这样我觉得会比较方便吧。但这个相机真的在美国怎么说呢？我觉得还是比较便宜的吧。啊怎么说？就是因为它这个是双反结构嘛，因为在美国有很多那种竞争品，特别是雅西卡那些或者是美能达的 AutoCore 的这种竞争品，所以这个相机在美国也没有那么的畅销很多时候还是一个有价无市的感觉吧，就是可能你会看到有些人可以卖个100-200美金，但是真正成交的还是比较少，因为大家买这个的还是比较少。反正我在美国也就只看到过2-3个这种中国品牌，有个什么一个东风的一个双反，或者是一个这个是海鸥的双反，我就大概只看到这2个双反吧。然后反正我觉得有机会呢，还是会把这些出口的把这些相机买回来，然后做一个收藏吧。我觉得收藏的意义还是比较大的吧，但是你拿它出来出片的话，我觉得确实有一些更好的工具比这个好一点但是我总体来说，我觉得这个相机非常超值，真的是非常超值。然后你能看到这个中国生产的东西的质量也是非常好，完全我觉得不逊于雅西卡那些，比如雅西卡 Mat 124G我觉得是完全不差的唯一的缺憾吧，就是可能他们出口的时候这个镜头可能用的是比那个雅西卡的稍微弱了一点，因为雅西卡用的是一个天塞结构，所以我感觉锐度呢好像是就雅西卡 Mat 那个金属版本的，好像锐度是比这颗3.3片的要稍微好一点但是其他各方面呢，我觉得不论是对焦还是过片我觉得都是这一台中国产的是比那个雅西卡 Mat 要好很多，就是手感方面雅西卡那个声音实在是太小，完全我觉得一点都不优雅反正总体来说，我觉得相机还是蛮好看的可能实用价值确实是低了一点，但是如果你是像我一样在海外留学或在海外工作的人，然后看到一个中国生产的相机，我觉得你也会跟我一样把它买回家收藏。好了，我们就慢慢还债吧，还有几个相机还没机会试，然后我们有机会再分享吧，拜拜。